大家好，我是临床心理师黄天豪。疫情期间，大家的生活都受到影响，如果感受到焦虑、担忧等情绪，都是很自然的反应，多数人都能够慢慢的自我调适。如果您正在居家检疫或隔离，无法外出或是与亲友见面，感到孤独、烦闷的时候，也可以透过电话或视讯与亲友联系。我们也可以主动关心身边的亲友，彼此关怀与问候是度过疫情最好的良药。如果焦虑、沮丧等情绪已经影响您的日常生活，可以拨打1925安心专线或咨询卫生局社区心理卫生中心。让我们互相支持，一起守护彼此身心健康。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君。新闻一开始，由先带你来看，被外界看作是竞争下一任台北市长热门人选的基隆市长林佑昌，虽然没有松口要当仁不让选台北市长，不过林佑昌认为未来的台北市长应该有责任要做一位超北市长，协助北北基桃首都生活圈做更好的规划与发展。而在谈到基隆经验时，林佑昌其实不看超北市长，更放眼全国。陪同内政部次长以及消防署长一起参观了解基隆市消防局简介，目前结合数位网络所运用的各项科技化救灾设备，这些都是基隆市长林佑昌执政后为基隆市消防局争取来的装备，被外界看作是竞争下一任台北市长热门人选的基隆市长林佑昌，虽然没有松口要当仁不让选台北市长，不过林佑昌认为未来的台北市长应该是要做一位超北市长，为北北基桃首都生活圈做更好的规划发展。当然，因为基隆市是没人又没钱的一个，又是非直辖市啊，所以有时候会有一些感慨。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有台北市的这样的条件跟资源，就很多问题都可以迎刃而解。那其实我对这个台北市柯市长其实有非常高的一个期待哦。其实台北市如果可以主动的话，其实包括跟新北市的问题，台北市也可以解决，帮新北市来解决它发展的问题啊。那回过头来也会解决台北的问题。其实桃园也是一样，或者包括基隆也是一样。所以我才在专访的时候，我有稍微提到一下，就是说，台北市长可以比较大度一点。好，就算给侯友宜市长或者给这个郑文灿市长哈拼起来哈，其实也没有什么关系。其实这样子反而大家都会觉得台北市真的是龙头，然后也可以带领台湾所有的城市一起向前来走。台北市长这个机会的话，会当仁不让吗？会服务更多的民众吗？我现在的身份跟角色是基隆市长，而且我们明年还有非常多重要的工作。我们希望基隆市是一个杠杆。好，那基隆我刚刚在讲我们过去的财政的条件城市的环境真的是不好。好，我刚上任的时候大概都是全台湾吊车尾，那我们基隆可以作为一个典范或者作为一个示范。那我们条件这么差的一个城市，我们在6年的一个短短时间里面，我们就可以把它翻转。那其他的城市跟其他的地方其实会比我们更有条件，所以既然基隆做得到，其实其他的城市也一定做得到。那如果有人劝进你，你会考虑吗？我觉得这个问题还很久，也还很远。我觉得做任何的事情应该要专心，所以我现在就是专心把基隆市长做。其实林佑昌看的不只是超北市长的责任，更放眼全国。在参加内政部消防署在基隆市消防局举办的全国扩大消防业务汇报中，林佑昌也特地为民国110年预定在10月2号到10月11号间即将在基隆举办的2021城市博览会打广告，强调城市博览会不仅会展现基隆市这几年来蜕变向上提升的各项建设和规划之外，更重要的是博览会中也将呈现如何规划未来台湾10年到20年新的城市生活的一种想象。我们在明年的10月2号到10月11号，基隆市要举办一个叫做2021城市博览会。这个城市博览会不是在基隆市的这个层级，
而它是一个全国性的一个展览。那我们不是在传统的室内的空间里面去策展，我们把整个基隆市作为一个展场，作为整个的一个博览会的一个空间。我到时候也会请我们陈龙辉局长来邀请大家，好，在明年陈博会的一个期间呢，希望大家一定要到基隆来看看。除了看基隆城市的一个蜕变之外，我们希望展现的是未来台湾十年、二十年新的城市生活的一种想象。如何让未来的台湾城市更加发展，人民过得更好？林佑昌市长的眼界不只在超北市，而是在全国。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再带来看2021年即将到来，以独立乐团音乐节作为特色的基隆跨年活动，今年除了邀请到金曲精英等级的超强卡斯乐团外，还有国际级水准长达七分钟的超炫烟火，现在就透过镜头带您先睹为快。由国际知名烟火设计大师黄旭规划了七分钟跨年烟火秀抢先曝光，果然超吸睛。将担任基隆2020跨年音乐节压轴的迷先生现场演出，更让人听得如痴如醉。近年来，以独立乐团为特色的基隆跨年活动已经成为独立乐团表演的重点场所。今年除了有宇宙人、迷先生、告五人等金曲精英乐团阵容，以及三组韩国乐团线上演出，还有首度举办乐团甄选活动，给予年轻人表演舞台。有超过100多个团队呢，在今年来参加这个遴选，但是只有3个机会。所以这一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今年有3团新生代的乐团也会加入今年跨年的演出。跨年活动当天还有一个表演彩带，背上吉他的基隆市长林佑昌将与迷先生合作高歌一曲。原本一直在烦恼说，要在跨年时段要给大家什么惊喜？那市长当我们特别来宾，我想应该够惊喜。我从今天开始准备。唱歌还是加入没有，说实在那个唱歌或许还可以啦啊，但是参与乐团可能有一点难度。除了有超赞的表演内容，现场还有好逛好吃的市集，加上绚丽的烟火秀，邀请大家12月31号晚上一起用摇滚风嗨翻基隆，不见不散。嗨爆基隆，不见不散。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在基隆产官学的大力协助下，第三届 Pride 杯公益电音3-3篮球赛顺利在海洋大学开打了。除了给青少年族群展现自我，也帮助基隆家福中心。一起合办这次的公益篮球比赛。那站在这边呢，我们5个第一件事是感谢，感谢谁？感谢我们这些赞助单位，不只是基隆福伦社，不只是台北统领福伦社，不只是大日开发公司，不只是利阳停车公司，不只是我们庆安宫，也不只是我们金豪集团。真的很荣幸哈，受到邀请来参加这个非常有意义的这样的一个篮球赛。那虽然呢，基隆现在外面下着雨，那也有一点点的湿冷哈，但是呢，刚刚走到篮球场里面来呢，就觉得非常的暖和，因为看到很多选手都在热身哦。跟家福，因为家福是我们的一份子，所以我们跟家福真的谢谢我们所有感谢我们所有好朋友的支持。
好朋友的赞助，还有很多很多我没有提到的人，谢谢你们的帮忙，我们才有今天有这个机会，试着做出一个基隆市从来没有过的电影篮球趴，谢谢。办过之后，未来我们就有更多更多更多的机会，让篮球这个基隆市的市球在基隆继续生根发芽。这个相当精彩的公益电音三对三篮球赛，可以说是汇集了基隆台北场官学各界的爱心，共同促成这个对青少年相当有帮助的活动。而在帮助基隆家福之余，也间接让基隆被看见。官校处处长曾思伟特别呼吁所有好朋友多多到基隆来游玩，认识这个有历史、有文化、有故事，还有特色美食的魅力港都。我们也欢迎大家呢，在好天气的时候也来到基隆，来感受一下基隆的活力跟我们的24小时不断电的挑战的流程哦。那基隆也有很多特色的美食，也欢迎大家来享用。哇，好厉害啊！够色，再次回到我们的场中央。记者黄润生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一年一度的山药大餐热闹登场喽！运用了基隆特产山药，结合海鲜，可以做出许多美味的料理，吸引了许多饕客来共襄盛举，也达到了行销基隆山药的目的。这个基隆美食季的年度盛事旗开百桌，美味的基隆山珍海味特色料理让许多民众纷纷说好吃而比赞。那今天我们是100桌，但是呢7秒钟就秒杀了，七秒就大家用定了。这个活动是由基隆市产发处跟基隆市农会共同来举办的行销活动，希望让基隆山药的好让更多人都知道。基隆市的我们的山药大宴是非常受到大家的一个喜爱跟支持。那刚刚我们理事长有说今年的气候的关系，所以今年的山药长得特别好哦，我们每年都非常的精彩，这个餐也都非常的好吃，但是今年好上加好了哈、哦，所以台东地署定有挂报警哈、哦，所以希望大家今天晚餐呢晚上用得开心哦，好好的品尝我们基隆市的特产哦，基隆山药哦，然后我们的山药的营养的价值，还有包括它的价格都是比人家高哦，所以非常的忌惮哈。祝大家身体健康平安，好，感谢大家，谢谢。而现场贵宾云集，除了市议会有多位议员参与，另外台电总公司的长官也慕名而来，一起品尝基隆超棒的美食，吃过都说一定会再来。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接下来是医疗消息。卫福部基隆医院中医师利用39贴的疗法来治疗病患的过敏还有气喘。中医科说，今年从12月21号热身开始，经过39贴就是最冷的3天，到明年1月27号加强结束，总共5天5次，民众可以把握机会调理自己的体质。
中医有所谓冷在三九热在三伏的说法，三伏天和三九天是一年两次调整过敏体质最好的时节，跟三伏贴的疗法类似。今年109年从12月21号热身开始到12月30号19日，民国110年1月8号29日、1月18号39日到1月27号加强，五个特定日期，总共5天5次，每次将中医特制的药丸敷贴在特定的穴位后，达到改善过敏和气喘的治疗效果。在我们北半球的情况来说的话，冬至之后的这三个秋天，差不多是这个冬季当中就是比较寒冷的时候，这样子。对，那我们抓这个时间点，然后说建议大家来做这个三九贴的贴敷的治疗，那就是希望说能够那个借由这个中医的外治的疗法，然后所以改善说患者的那个就是有做这个气喘啊、过敏性鼻炎啊，然后或者说是那个 COPD 慢性阻塞性肺病的这一类型的那个疾患的症状可以获得缓解改善，这样。基隆医院中医科陈志顺医师指出，三九贴是将白芥子、细辛、甘草等多种温阳性质的中药材磨成粉后，再以姜汁揉合成丸，敷贴在背部的定喘、风门、肺俞等穴位，经过皮下吸收后，刺激穴位活络气血。有研究报告，依照这个方法，连续3年对改善气喘以及过敏性鼻炎病情都可以有明显的改善。基本上常见的就是我们的那个白芥子、细辛。白芥子、细辛，然后干姜，这些是比较常会用到的啦。那个就是因为这个确实就是各家院所那个的医师各有他们那个他们自己的独门配方，这样子。对，那所以就是说可能或多或少会有差异。那这边只是说我们有使用到的部分的药物，这样子，供大家做参考。不过中医科也提醒，像是孕妇、1岁以下的幼童，或是严重心肺功能不足、正在感冒，或是对中西药物过敏的人，就不适合敷贴。而民众在敷贴后，饮食最好清淡，避免生食以及冰品、辛辣和刺激性食物，或是容易产生过敏的食物，例如竹笋、虾子和螃蟹等等，避免影响治疗效果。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近年来，有线电视产业面临挑战。中嘉集团目前宣布推出全新品牌 Home Plus， 为整体营运转型宽频、智慧家庭画下了里程碑。在吉林路的门市也跟着翻新，提供精致的服务与 4K 智慧机上盒体验，致力成为用户智慧家庭生活中心的第一首选。热舞秀与好康送礼，聚集许多民众驻足在此参与。中嘉集团在吉林路的常德立冠万象有线电视门市重新翻修，提供智慧家庭生活的创新体验。开幕活动就吸引不少路过民众兴趣，体验机上盒高画质与数位汇流多元服务。我在这家已经看了差6-8年了，向他介绍这些是还蛮不错的。我刚拿这张回去参考看看。我一直以来都有用中嘉的，那今天刚好来缴费，那看到这门市改装，觉得很棒，很不错，很有新鲜感。对，那今天好像他们门市也在做一些活动，今天体验了一下那个他们的那个机上盒，那我觉得他们那个 4K 画质真的是很棒，然后再来是他们的网络的那个速度是很稳的。我想这一次我们常德万象立冠的门市全新的改造，打造 Home 家的居家意象。那我们现场有提供整个一居光纤上网的高速体验，也提供了 4K 机上和高画质的节目。那收视户也可以配合高速的宽频呢，来进行所谓在电视上看 YouTube 的节目，所以非常的便利。那我们今天的开幕活动呢，也邀请了这个附近的邻居跟收视户呢来门市参与哦。那不管是跳舞放松，或是观看我们的随选荧幕哦，都可以让大家有非常好的体验。
新品牌 Home Plus 中嘉以高速稳定的宽频为基础，透过与多家国内外策略伙伴结盟，共创一站式数位汇流环境，相互传递幸福，提供方便生活资讯，进而创造智慧家居友善环境。记者温俊台北报道。Live 爵士乐再加上奔放撩人的爵士舞，精彩万分。要带你来看绝代舞道剧场邀请乐团，在全球疫情影响下，以追求自由为主题，推出了全新制作，邀请民众来观赏。自由的模样由绝代舞蹈剧场告诉你，奔放的舞蹈伴随着现场爵士乐演奏，带给观赏者视听双重享受。舞团一直想要做就是结合爵士现场的爵士乐跟爵士舞做一个完全现场的一个表演，然后就是像现场的音乐是很迷人的，但是对舞者他的挑战性很大的，因为现场的乐队他每天的速度会不一样啊，所以我们每次上场都要舞者都要去挑战现场的一种临场感。然后我觉得像一般在做演出，就是我们最喜欢的是一种碰撞，就是说跟音乐家的碰撞或者是跟演员的碰撞，这种对我们是很有挑战性的，那就是这一次我们演出的特点。绝代舞蹈结合爵士乐团，回归简单快乐跳舞的初衷，以自由为主题，展现现代舞和爵士舞的技巧和元素，也在全球疫情影响下，带给观赏者娱乐抒发心情。爵士乐它是从黑奴文化那时候开始，它一开始是被封闭的，所以他们是借由节奏，然后拍打身体，然后去抒发他的心情跟能量。我觉得他是一个生而自由的一个舞蹈，对。不同于一般表演，台下民众跟着台上一起舞动。他们是绝代舞蹈剧场到学校特教班教舞蹈的学生，特地来看演出，活动筋骨，体验一场刺激感官的爵士飨宴。记者温俊台北报道。台北市又多了一个好去处哦，历经多年修缮，南港瓶盖工厂终于重新亮相，以文创实验、会展交流及手作等概念打造的瓶盖工厂台北制造所，成为南港的新地标。南港由台北城市科技大学音乐事业系学生带来自创曲，展现环保与创作的精神。历经多年筹备修缮，南港瓶盖工厂重新亮相，打造成为瓶盖工厂台北制造所，以文创实验、会展交流及手作等概念，让废弃工厂摇身一变成为南港新地标。面对这样的历史建筑的空间，传承这样的一个场所精神，以这个制造手作创新展示作为在这个基地持续发展的动能。那么这一面最主要的关键基地，也就是我们由我们集思会来经营的瓶盖工厂台北制造所 Papa Taipei， 那这一面会提供了很多制造者的空间，包含展演的这个讲座空间，包含多元展演的活动，基本上他们希望能来创造制造的创造创新体验消费，跟来散播整个循环的这个理念。瓶盖工厂台北制造所紧邻南港车站与台北流行音乐中心，有六栋历史建筑、一栋保留建筑物及全区户外空间，总面积为2426坪，是台北东区门户计划中文创与创新产业策略基地，也是重要的里程碑。我认为的哈，从现在算起的未来五年呢，台北市变化最大的地方就是南港了。五年后哈，整个南港哦，从会展中心哦，一直到流行音乐中心哦，都有空中步道。这个设计是来自纽约的那个 Highland Park。我们信义区也有做空中步道，但是没有成功啊。
我们这一次是真的全部都设计好了，因为我们一开始图就画好了。我最近在看南港的空照图，你知道，我觉得当时留下这个南港瓶盖工厂在历史上是对的，因为这个地方从会展中心的北部流行音乐中心，一栋一栋的大楼在盖，大建筑在盖。坦白讲，中间要留下一块会呼吸的绿地。瓶盖工厂台北制造所连接 Maker 精神，未来将透过策展、办理活动、品牌进驻，渴望成为各种创新产业制造者、展演团队汇聚能量的创造基地。记者林习惠台北报道。接下来是生活资讯，提供给你参考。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哦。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学生想打工，听说要先办卡，还要先买东西。瞎毁，有的。